我们是一对80后夫妻，在城市打拼多年，厌倦了城市快节奏的生活，决定回到农村改造老房子和小院，建一个属于我们自己的蘑菇屋，过我们向往的田园生活。这是我们花5万块钱买的房子，我们打算再花5万块钱把它改造成我们浪漫的蘑菇屋。房子的门一打开就是大厅，我想把它从这样变成这样。大厅旁边这个房间我们打算改造成一个休闲区，到时候大家可以来喝喝茶聊聊天。左边里面这一间我们打算改造一间卧室，从这样到这样。楼上这里我们打算做一整面落地窗，从这样到这样。再做个榻榻米，下雨天可以坐在这里看看窗外的风景，听听雨声，这就是向往的生活。这是厨房，我们想把它做成开放式的，从这样到这样。后面这里是一个大院子，我们要在这里种满花，让这个院子四季都充满花香。院子里面的草比人还高，里面还有一个泉眼，我们到时在这里建一个生态鱼池。不知道5万块够不够，大家评论区给点建议。想看我们改造蘑菇屋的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这个蘑菇屋也太破了吧！累不累啊？累啊！来，我带你去。
天跟姑丈把这边的草给砍了，把这个排水沟也挖了一部分。今天姑丈上山采茶去了，我们2个人来继续挖蘑菇屋后面的这个排水沟。排水沟挖好了以后，墙就不会倒。为了节省开支，蘑菇屋后院的水沟我们决定自己挖，又是费老公的一天。这个鸡腿肯定很好吃，要不要我帮你挖呀？好啊。哎，今天怎么知道把解放鞋给放过来了？好看吗？好看，解放鞋大旗袍绝配。要不要我帮你挖？来吧，你来试一下。就是这样子的。对呀、你肯定没听过的，中国第一首流行歌曲《新火烧》，我也会唱。真的吗？是啊。那我们一起唱，好啊。我起头哈。嗯。新火烧，新火烧，心灰呀，关不住了。爱情在心中打闹。他说那春天已到了。新火烧，新火烧，心灰呀，关不住了。我们来个2重唱。你会吗？会呀。好啊，嗯，我开始啊。好。新火烧，新火烧，心灰呀，关不住了，关不住了。爱情在心中打闹，打闹。他说那春天已到了，到了。新火烧，新火烧，心灰呀，关不住了。菊菊唱歌还是很好听的，当初认识她就是被她的歌声骗来这里的。今天就站到这里吧，太难挖了。好吧，就放到这里吧。你看，明天叫个挖掘机来挖吧，这样子挖太慢了。喜欢看我们改造蘑菇屋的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今天继续挑战全网5万老房子改造成别墅。我们想把2楼从这样子改造成这样子。我看一下外面，哇！今天外面在下雨，我们来把这些板子先拆掉。拆了外面好亮啊！是啊，这边拆了就会很亮了。啊，我看一下外面，哇，漂亮吧？很漂亮啊！哦，真的很好看。我过来帮你干活。怎么了？这脚踩到了。没有穿我昨天。